得奖的是打不开耶，卢广仲。卢广仲与生俱来的天然呆特质与花甲这个角色不谋而合，虽然是新生代演员，但其自然的演出在一群前辈中丝毫不逊色，尤其跟影帝蔡振南对戏时更是顺手拈来，无不出彩，可说是浑身细胞，奇货可居。我没有想过，谢谢金钟奖，谢谢我所有可敬的对手，谢谢我的家人，谢谢我的唱片公司天意无条件的支持我，谢谢曲导，你在没出戏前都先演给我看，你才是我心中 我最爱的男演员男主角，谢谢你，我爱你。今年是我出道第十年，然后我一直很喜欢分享，我觉得我从来不是一个人独自活在这个世界上，我未来会继续用作品跟大家分享。然后最后很大家看我长成这样都可以得这样男主角了，你一定要坚持自己的梦想，谢谢大家。